开始炖冰箱了，搞到糯米后蒸糯叶、糯状子蒸了半锅，应该没得哪个湖南人能够拒绝吧？先把糯米、茶雪、干辣椒切丝，不要切太细了。先把糯状子拿个出来，洗干净，切成丝。糯叶切片，先把糯叶放锅里面，炒出多余的油脂，再倒入糯状子，一路爆一下，爆起出油，再放入萝卜菇一起炒香。放豆豉、干辣椒，炒香炒入味，放点酱油，然后放点血稍微焖一下，升个出来，放高压锅里头，上气蒸20分钟，好舀的了，哇，喷香的，开吃。